让乐迷相当期待的高雄流行音乐中心，在日前是完成了满载测试，让3500名的观众入场开箱，抢先体验海音馆独步全台的硬体设备。而其中最引人注目的，就是全台唯一完整建制的 DMB 沉浸式音响系统。此外，高流也是全台唯一开放饮食的中大型演唱会的场馆。透过镜头，一起来感受这里的震撼效果。 五颜六色的绚丽灯光搭配视觉动态影像和震耳欲聋的音效，震撼的效果连地板也跟着晃动，充分展现高雄流行音乐中心海音馆斥资1亿元购置，全台唯一完整建制的 DMB 沉浸式音响系统。 进到这里的听众，无论坐到哪个位置，就是最佳的皇帝位。以前我们都说啊，我们一定要是坐在面对舞台的正前方，然后又不能太偏，你才能够听到皇帝位那么平均的音色。那它可以让听众，你不管是坐在场馆内任何一个角落，其实你都可以听到非常平均。 围绕着你的这样子的声响，所以这个是我觉得高雄走出第一步，这真的是我们可以非常骄傲的说，我们拥有最棒的这个音响设备。那它也同时在英国的 Albert Hall 啊，还有在纽约跟日本，其实都有非常多一线的音乐人非常喜爱用这套沉浸式的音响。 为了测试音响设备在不同音乐展演的驾驭情形，日前也特别开放让3500名的观众入场进行满载测试演出。除了在硬体设备上的高规格外，在舞台以及座椅的设计，也都展现高流以观众为导向的服务规划。大家看它这个舞台，它现在搭的这个样子，不表示它未来一定是这种搭法，因为我们用了一个非固定式的舞台，可以在 舞台上做非常多种的变化，不管你是颁奖典礼，或是你是摄影棚，或是你是演唱会，你都可以有不同的一个舞台的一个搭设方式，所以这个也是我们这个场地的一个特色。其实我们的座位席呢有个很特别的设计，就是它有杯架。 台湾目前的一个表演场地都是不能饮食的，在这个场馆的定位上，我们希望未来就像你在国外看演唱会一样，你可以因为音乐的形态，你可以饮食，所以它会成为全国目前唯一未来在疫后它可以开放饮食的一个场地。高流中心透过满载测试，为即将在下半年正式开幕营运前，作为场馆软硬体设施与服务的总体检。 未来高流也将持续进化，成为南台湾重要的音乐基地。新高雄新闻，阮旭、薛婉珍采访到。